给你们加下餐。小六，小六嘞？你的孩子睡大觉，你一个小六，出来，出来，小六，吃大餐了，来，你们的啊，来，小六，快点，在哪里啊，小六？来，大黄，这是你的。哎，虎妞别抢。来，你一个小妞，来，非要我送到嘴边。哎，你这个小妞。好了，可以了啊，大黄你吃了2个，我记得的啊。我一走他就要抢他的，所以他干脆先走了算了。哇，像个老人家一样，打起架来特别狠。他只局限于和村里的狗打架，对虎妞、铁头都非常的温柔。真正起统治地位的还是他。快6点钟了啊！早上好，2位。你们偷偷摸摸在干啥？昨天晚上又帮黑妞清理了老鼠内脏。咪咪也跟着出去，我不知道他出去干嘛。哦，你也不知道？那你就别出去了嘛，你在这窝里面睡得多暖和，是不是？或者你出去帮黑妞打一下下手也好嘛啊！黑妞就是这么高冷啊。7点多了，今天看样子又是个好天气。今天表现一下嘛啊！你看铁头他们。啊，小六，今天好好表现一下，走，跟这下面去。啊，你汪汪叫2声，让他们跟着你来嘛。他就守着我。对，你到前面去汪汪叫2声。去啊！走吗？在我面前老是装的这么老实，其实一点不老实。你今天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说啊？铁头、虎妞、大黄都消失在这些树林里面。那上面是我的房子，在那个岩道里面。天气不错，走吧，虎妞。你从哪里过去的？铁头又在这里刨洞了，过不去啊，让他刨一会儿，我走了他会跟着后面来的。那是我烤房，白白的是尼龙纸，下面盖的是方木。明年这个鱼塘放鱼苗之前要用耕田机耕2遍，然后才能放水，要不然会漏水啊。一般来说，像鱼塘稻田干久了都需要耕2遍啊。明年同样是放大规格鱼苗进去啊，不过明年3月份放，养到12月份左右抓。今年的话只养了3个多月，不到4个月。铁头把村里面的狗追得到处跑，还有这个小六，这是二虎，你不跟我打招呼，二虎，你够着我了哦。啊，这胆小得很。胆小，到自己屋门口他也可以的。走，铁头。这个二虎还是蛮热情的啊。哎，别凶哦。走，铁头，走。这位阿波的狗很凶啊。哎，他看到他们来了，他夹尾巴了，你看。哎，小六，这是在人家地盘，小六。哎，别凶铁头，你一个铁头，人家的地盘你一个铁头。
你个小妞，你这么凶干嘛？还以为你老实，还有你个铁头。老实在哪里，小六？走走，我这里不用你手，走走。大黄又在对面叫了，应该是老鼠啊。你看小六就赶着过去了。一般的时候它是搞不定了才会叫。没叫了，那应该是惊动了。听到鸟鸣吗？这是冬季啊。如果春季的话，鸽子会的鸟非常多。山里面也就是这些鸟发出的声音。你又回来干嘛嘞？啊，你个小六！你跟着他们去嘛，壮壮胆嘛！你不是很厉害嘛？我不要你手。铁蛋正住在那张舒服的大床上面。铁蛋，铁蛋，好，我过来了啊！走走。他们这些家伙还知道跟他去打招呼。你看，你一只狗睡2张大床，铁头他们都没有这样的待遇。你啥情况嘛？把饭都打倒了。哇，弄得乱七八糟。好了好了，不能天天带你出去啊！哇，前面是我的烤房，第2批腊肉已经上炕了。小六没跟着来啊，在山里面他对我是寸步不离，但是一走到村里面之后，他就找别的公狗打架去了。啊，得忍啊！劈开了啊，要不然的话生茶时候才烧不燃的。这次的香肠不能熏得太干了啊，这是昨天挂上去熏的。这儿哥哥是吗？结果罐子搁进去，它那个冲水了个。哦，对，冲水。这是化粪池，然后装了个水箱啊。水箱里面冲水，结果水。大伯老是不开灯啊，这个竹竿的话要分开一点啊，就是把它蹭开，就是不能和香肠挨到一起了啊。挨到一起了，然后的话它就是挨住那个位置就熏不到啊，到时候这里全部熏烂了，它挨住那个位置的话就是白白的。这可以。这样可以嘛？猪脚、猪头放在一间烤房吧。猪头到时候就是挂中间，猪脚挂边上，然后火温稍微大一点，因为它和腊肉所需要的火温不一样啊。反正就是一次一次的总结经验。按照大伯这样熏了好几十年了，就是按照农村那种传统的方法，怎么样的？就是整个全部挂在一起啊，然后大空间下面大火熏啊，我们这边都是这样。就需要这么一点点火就 OK 了。太阳升起来了，所以窗户就要开一下，就是保持温度不要过高了，因为这些都是腊肉嘛。我说的熏得太干了，不是腊肉啊，这次的腊肉是熏得刚刚好。按照新鲜腊肉的标准啊，软硬适中啊，没有太干。我说的太干了，就是香肠、腊肠、猪肚、排骨、猪脚、猪舌等这些有点熏得太干了。腊肉是没有太干的啊。这一次的话，就是把火温更掌控好一点，就是把猪脚、猪头分到一边去了，那这样火温就很好掌控了，就不会出现上次太干的那种情况了。过来接我，咪咪，快点快点，可以躺下来了，躺下来，你躺不躺？你不躺，我开门了，后果很严重啊！你躺不躺？躺下来。越来越不听话了，非要我到旁边来了你才躺。刚才在回来的路上和家人商量了一下，
腊肉确定在7号下午5点上架。由于腊肉的重量都不一样啊，所以的话每次只能上架10几单。10几单拍完了之后，又要重新称重量，称好了之后，然后拍完图片，然后再上架。所以的话，你们没拍到的朋友，过一会儿去看啊，它又有上架的。这样断断续续、陆陆续续、顺利的情况下，要3天才能卖得完。我说顺利的情况下，至少要3天才能卖得完。7号下午5点。干鱼的话，村里老人都分了一下啊，自己刚才到烤房拿了一条，那我们现在试一下啊，应该太干了。你也躺平啦？我都不敢摸你了，我都怕静电。摸狗有没有？你上不上来，咪咪？上来！老师要我叫你这个咪咪，我越来越不喜欢你了，咪咪。快点，快点，我给你3秒钟，我开始数数了啊！1、2、3。哦，刚刚好，刚刚好。这样差不多。这个鱼太干了，可能要久泡一下。一条鲤鱼，多余的盐分也要洗掉，多泡一下。是不是又下去了？你上不上来？下面有你什么放不下的嘛？老是跑下去。和黑妞到了，你睡觉去，快去快去！你看黑妞睡在里面多孤独。今天的食材有1条干鱼、青椒、蒜。今天天气好啊，蜜蜂都出来了。今年的天气奇怪了啊，这个季节了，居然还没下雪。你今天什么情况吗，咪咪？啊，你为什么老是往外面走啊？我都不敢摸你了，你身上全是静电。摸狗有没有啊？但是摸猫它就有。你们知道什么情况吗？对这个家不满意吗？一个人的饭菜几根柴火都用不完，这4根柴火够我炒2餐菜了。这都干透了，很容易燃。用个小火慢慢煎，香不香？大黄，等一下给你分条鱼头吃啊。煎还挺好煎啊。稍微煮一下，要不然太硬了。OK 啦，一锅青椒炒干鱼，加了点水，煮了差不多有7、8分钟。我们这边的人啊，都喜欢加一点水，然后下面的小火吹着吃。也有的朋友他说这样吃着不健康，太烫了啊。我们这边一个生活习惯问题吧。大黄，我答应给你1条鱼的，稍微冷一下啊。来，大黄过来，要不然铁头他们来吃。有的朋友他说，我还要买狗，完全不用买狗啊。他说花年应该怀孕了，已经怀孕了，而且老支书确定的话，年后就要生小狗了。我不要老支书的小狗的原因就是，花年还没生，村里老人都跟他去订花年了，原因就是花年和铁头差不多。甚至某些方面已经超过铁头了。我们这边选狗啊，有一个标准是什么呢？就是母狗就是母狗打猎好，它的下一代就不会差。也就是有的朋友可能说的基因遗传啊比较稳定。
我就不和老人去争了，到集市上去再买一只公狗，买铁头这样的狗。也有的朋友他说选狗怎么选？每个地方选狗的标准都不一样啊。你像我们这边，你按照我来说了，首先的话就是鼻子啊，鼻子的话就是说它上面要有细细的那个颗粒点，你像铁头就很多。舌头要花舌头，这是烈性好啊，传齿的话要好。牙口要紧，头上那一根线要深啊，越深越好，最好是到后脑袋的那一种。耳朵要猫耳，然后的话嚼的话抓地要稳，它的身体躯干四肢的话一定要匀调，尾巴不能太粗太长，毛的话最好是剑毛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一根一根的那种，就是散热比较好。还有很多那些小细节啊，到时候我去选狗的时候，我会在集市上详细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这只是我个人的方法了。当然这是先天性的啊，后天训练也很重要。只要让它咬过一次老鼠，你就像铁头一样，我们这边叫呛血，什么意思？就让它咬了一次，让它知道这个味道了，它下次的话就自然而然的啊就水到渠成了。关键还是要你会带啊。我除了给村里老人选狗，都是按照宠物犬来选之外，我自己选狗的话，全部是按照猎犬标准来选的。这个给铁头了，铁头过来，铁头不敢去抢。来，铁头，来，铁头你这里，大黄不许过来。铁头去吃啊？你不吃咸的吗？鱼还是有点咸了啊。好，那就分享到这里，明天见。